各位同心，今麦开始上课啊！大家请坐。各位同心，今麦开始上课啊！大家请坐。各位同心，大家午安，大家好。好，你好。我今仔奉着秘书长的命令吼，来甲大家报告讲，阮去年去华盛顿酒会的一挂盛况啊吼。首先吼，工程师，你甲我放迄个为何啊？他跑掉了。工程师，你甲我放为何这些机关会被裁撤迄个画面好不好？请麻烦你甲我放为何这些机关会被裁撤。我等下，拜托你先，我先。对，我先一只吼，我先甲大家请问一下吼，恁敢知影中华民国因啥物唱会有被裁撤？恁知无？唔知吼，我正甲大家报告，因为他们已经被裁撤了吼，唱会被裁撤，联勤司令部嘛去用裁撤掉，过来体委会嘛裁撤掉，过来。三军司令部嘛裁撤掉，行政院新闻局嘛裁撤掉，过来军法局嘛裁撤掉，洪仲秋向代志乱，干呢？结果军法局被裁撤啊！但是实际上，军人发生这种代志太侪了嘛吼！啊，想要干为着洪仲秋被裁撤吗？不是，迄是借迄个机会，美国都啊顺续顺迄个势啊，顺续把军法局裁撤掉，不是真的为洪仲秋一个人，继续那么知影这边。发生代志，丧失生命的足济啊吼！但是不是因为洪仲秋这件事情，是因为刚好美国军事政府利用这个机会，刚刚中华民国军法局给裁撤掉。过来，现今那个宪兵司令部被裁撤掉，已并入陆军了哈。过来，军队的徽章，中华民国军队的徽章一律涂掉了，伊讲啊，都低辨识度了哈。讲甲咱骗讲是伊为着要低辨识。闭店是不，啊，过来新竹乐山雷达，即摆予美军控管。过来上重要就是讲，咱宜兰吼，诶，台湾民政府设伫底呢，设伫中华民国警察局个对面，而且拢无代志，甚至若有啥物状况个时，因警察局还会去帮我们。所以要甲大家报告讲，是安怎有遮个代志发生？好、哦、啊，可能你们都不晓得嘛，哈。那现在给大家报告，这个代志一直这三当来，这个代志全部发生了。这背后的那一个指使者的是美国军事政府了，哈。好，再我再开始。首先哈、哦，我哈、哦、为两千零八年给大家报告哈、哦。在两千零八年的时阵，因为我两千零六年。秘书长林志升博士，伊发现到台湾真正的地位，就是美国，咱台湾是美国的军事占领地，啊，所以伊就开始演讲，伊讲伊要招228人做伙来盖，做伙去告美国政府，其实就告美国总统，然后希望就是伊希望阮大家盖有这個共识，咱盖我都和咱台湾国际地位正常化，迄阵有228盖做伙去告美国。一直到2008年的时候，阮告到最高法院。伫最高法院尾后，最高法院判决讲，伊着搁置嘛吼。但是伊要求美国政府爱帮助林志兴所领导的这个团体，怎样走政治这一条路。所以伫2008年的时阵，伊就甲咱讲，讲咱爱赶快成立台湾民政府，台湾平民政府。啊，所以阮伫2008年2月7日的时阵，阮伫台北。正式成立台湾平民政府，迄时阵叫做台湾平民政府，迄时是台北民生北路公务人员的训练中心改租借那个场地的，啊，本来是叫做台湾平民政府，啊，迄阵美国叫做美国军事政府，后来呢，因为美国军事政府安尼相等，因讲因要简称叫美国军政府，咱台湾平民政府为着要甲因讲话较到骨，所以咱敢讲台湾民政府。所以哈，你若讲台湾民政府，伊真正的名称叫做台湾平民政府。你若人哦，甲你问讲，你那不是叫台湾平民政府，你是叫台湾政府，其实
咱是安怎叫台湾民进，毋是叫台湾平民政府，这是即个由来啦吼，甲大家讲。啊，过来，伫2010年七月初四的时阵吼，因为咱台湾民政府伊是根据万国公法、战争法吼，啊个国际法伫台北成立的，随后吼伫4月25日的时阵吼，咱有举办一个全球代表大会，当时参加的政党吼有农民党、有民主党、有共和党。定定了吼，咱是学习美国的，即个政党拢是甲美国登记的啦，毋是甲中华民国政府登记。啊，迄阵吼参加无民进党、无台联党、无国民党哦，咱干那即迄个，阮200几个人，啊，当然两拄开始200几个啦，后来就一直增加要几千个啦，做伙几百就一直，伊就阁四个演讲嘛，然后很多个人就一直有共识嘛，阁加入嘛，所以阮迄阵参加的人参加即、這个。全球代表大会有1000多个人，啊，迄阵有农民党、民主党、共和党等等这些政党来参加。上感心的就是迄个农民党的党主席啦。拄开始我要过美国迄阵，大家拢欠无啥物钱，因为美国那个法，你也要过法院，你也要起来过的时阵，律师费起那个起跳拢是一个起诉费拢爱3万块美金，3万块美金就代表90万嘞。啊，阮。咱也毋是无财，咱拢无财团嘛，咱大家拢500、1000、2000、5000安尼倾，要倾90万嘛，过无几，过无一个月就无啊。结果是迄农民党主席啊，就是张明贤先生，伊吼，伊阵听秘书长演讲了，伊既然就将伊厝去贷款105万，甲钱直接汇去予律师，所以我们才因为有他做咱的靠山吼，咱才开始安尼有迄、那个。有迄个信心，大家预告咧，一直惊2、3年，即个控诉的过程啊，咱拢毋是用战争的方法，咱是用法律的诉求方式啊，吼。啊，过来吼，伫迄是，也即嘛是用美国政府方面，政府方面吼，甲咱教咱安怎行啦，吼，安怎做。啊，过来吼，伫七月初四的时阵吼。台湾民政府有接受美国邀请，伫美国华盛顿地区设立一个办事处。我等下吼，我放一个影片予大家看，因为拄开始吼，拢无人翕相倒来，我嘛是纸面上爱看尔。啊，即个我去美国的时候，我拢去参观咱的办公室，我拢翕到足完整的办公室的照片吼，等下放予大家看。啊，9月初8的时阵吼。伫9月8日的时阵，美国政府方面吼，伊邀请咱个做伙伫世纪酒店举办第一遍的聚会。迄边的聚会吼，迄边的聚会吼，美国媒体讲形容讲是宋美龄以后台湾人上个成功的聚会。啊，因为拄开始吼，咱华理学院还未成立嘛，志工足少的。当时迄聚会，咱完全拢无摄影的设备，无设备。我只有一块这录影带，这是伊美方因政府单位甲咱做伙举办，因有70几个人参加，咱这边甲15个参加尔。伊甲咱录影、录影存证啊，吼，录影了啊，送予咱秘书长，秘书长甲 copy 几百块。咱个买书找我迄个小姐，遐毋知影有无？若有吼，大家用家看卖。等下阵若讲有时间，我放1、2分钟给大家看啦吼。咱第一次酒会状况，过来。过来就是讲吼，咱伫迄个1月16日，2011年正月16日的时候，咱伫第一届华理学院成立，正式成立啦，足快哦，迄阵干那4度呢啊，而且每一个学员来上课的学员吼，拢爱家己扎睡袋，家己扎枕头，无像即马，人讲前人种树，后人乘凉，你们算已经很足好个啊，拢来的时阵，拢免扎枕头，啥乱困到足烧。阮以前来的时阵吼，拢爱家己扎自己的睡袋，家己扎家己碗，啥物拢家己。因为迄阵咱经济足困难的，根本拢无钱会用买遮物件，啊是慢慢啊吼，一直到已经80几届，慢慢啊，经济上较许可，到搁买棉罩被啦，买枕头啦吼，买床垫这样子。即间咱吼会用有即个所在做咱的训练中心吼，迄是即个地主叫尤先生吼，伊迄阵吼正知道阿公带去听秘书长的演讲，听了伊足认同秘书长的即个理念啦，伊就讲吼，伊有一间，就迄边迄栋大楼，以前遮是还袂开始啦吼，只有那边的大楼，迄栋5楼遐，
伊讲伊有迄栋大楼拢无用啦，足久无用啊，伊二十年无用啊啦吼，啊要互咱，互咱，伊讲要互秘书长去使用安尼啦，啊带伊来看，啊秘书长来看看，讲足欢喜个，但是拢是房间啦。以前迄五楼诶，拢一间一间诶房间哦，全部都是因为伊迄种古早街是做要去做养老院，但是尾也无营业啦，因为伊拢总有三间啊四间养老院，伊可能做袂起，加一间去尾也拢无用。啊，迄阵诶房间是五楼迄个教室本来是一间一间诶房间，啊，秘书长看看讲啊，拢无教室啊，足可惜诶，可能爱阁找别位啊。啊，尤先生听着安尼尔，隔一天哦，随叫工人将五楼遐房间拢总关掉。阁随叫秘书长来看，讲：“哎，秘书长，你来看麦，看安尼会使无？有够大间无？无够大间，后壁要阁讲安尼啦。”哇，秘书长看者足欢喜个，讲：“哈，想不到他是讲真的，因为有个人拢是用嘴讲，实际上他不会实际行动，实际去行动嘛。”结果，但是尤先生伊讲到遐就做到遐，当然，毅然而然，咱就无搜选第二个所在，就选伊这个所在做咱个训练干部训练中心嘛。因为自2008年咱成立台湾平民政府的时阵，美国伊就讲：“啊，恁200几个啊，该执政敢有可能？敢有可能台湾拢互执政？恁有200几个有在两去换台湾这个政体吗？”伊讲：“你啊，紧去做干部训练啊！”啊，但是咱嘛知啊，咱要去找一个干部训练的所在，足歹找，找两年啊，毋是租金足贵的，啊无就无人敢租人。咱也听到台湾平民政府惊到要死的，想讲咱是。古早人讲咱是判断团，其实咱毋是哦，是中华民国，还是判断团体？可能咱一直听下来，咱就知影嘛吼。中华民国，伊是一个，伫美国来讲，伊是一个民间组织啊。因为伊 CIA 甲伊联络的是 CIA 伫美国伊的政府官体内面，伊是一个民间组织。然后中华民国拢甲 CIA 去联络，所以等于是对他们来讲，他们也是一个民间组织。啊，咱毋是哦，咱是直接对美国军事政府 USMG 哦。所以我们是美国政府一个内面一个机构，美国军事政府伊内面的管辖下一个机构的一个团体。啊，所以吼，迄个我这样子讲啊，尤先生伊就毅然决然讲掉嘛吼，然后吼秘书长来话，秘书长看了就用迄个所在嘛。啊，因为迄是因为美国一直叫咱爱找一个所在来做干部训练嘛，所以咱就开始刚底下伫2011年。1月16号迄阵吼，足经济足困难的之下，敢从迄个所在都开始草创很困难嘛，拢将就，然后就在那里第一届学员有70几个，70几个，大家拢足欢喜的，因为阮吼已经找足侪所在，然后大家一直去找讲，大家很希望可以赶快做干部训练，已经2年了，找了2年，好不容易，所以阮那70几个是非常，虽然讲环境无讲好。不好啦，不过我们大家都非常的高兴。欢喜到迄阵第一届迄阵，大家拢真的哭的去照相，因为你可以想象吼，几台几啊年，从2006年过，然后一般迄阵大部分拢是迄阵拢想讲台湾快会自己建国，但是行到即马来，美国甲咱讲啊足清楚，咱无在。咱不可能独立嘛，咱不可能建国，咱个人走自治这条路，因为咱是日属美战，咱的华里真正的地位是所有权伫日本天皇的手内。咱知影嘛吼，咱听两三讲啊才知。然后占领权是伫美国军事政府那边，所以咱目前台湾的人走上好一条路，就是干那走自治。自治这条路有一个好处啦，军防、国防方面，美国也给咱负责。咱就免阁开国防的费用，其他咱收的税金嘛是咱的收入，也盖咱的台湾这个政府的收入，咱能好好啊做教育，啊是社会福利，啊是其他的一挂文化方面的百姓的教育，因为咱中华民国甲咱教育68年，拢讲咱是中国人，咱是中国人啊台湾人，咱这是非常错误，互咱台湾人伤害足大的，所以咱爱用。足久的时间，到我就将百姓搁甲叫精神，爱甲百姓讲，咱是台湾人，唔是中国人。这就爱靠即马咱所有的，咱未来嘛拢干部吼，去做这项代志。吼，这是一个我重大的工程啦吼。然后我甲大家报告，结果就是3年，咱安尼训练3年，3冬了后呢，迄个。美国伊就阁邀请讲，哦，恁即马已经训练3年啊，无简单啊，阁会用训练即个到4000个人啊。伊就阁邀请咱去举办第二遍的酒会，
第二次就是三当了，2013年九月初当吼，台湾民政府吼，伊就甲美国官方再度举办一个国较大的酒会兼记者会，甚至吼咱邀请 ABC 电视联播网迄个主持人 Scott Shulman 吼，伊就是2013年访问迄个美国总统奥巴马迄个名主持人，伊来会场做咱的主持人。即天吼是大家咱台湾人热烈庆贺的。而且主席哦，伫会中伊有讲一个足重要的演讲，就是伫这篇内面啦吼。伊迄演讲内容，我简单甲大家解说，伊就讲希望美国军事政府严比照琉球模式吼，发予咱台湾有清醒文明这样人吼一个旅行证件。因为咱无爱摕中华民国护照出去啊，咱无希望讲啊，改我拢摕中华民国护照，我无爱这种物件。我是台湾人，我要摕台湾人该有的旅行证件。当然，咱台湾因为咱是自治区嘛，美国军事管理下的一个自治区，咱无咱不是护照，咱叫旅行证件。咱希望美国军方吼，美国军事政府已经发予咱一个旅行证件了吼。目前伊美国还袂予咱回消息，可能。看大概下个月或下下个月，美国奥巴马也去访问日本，看伊有啥物，看有啥物好的消息可以跟我们说。那是期待这样子哈，因为听说下个月美国奥巴马也要去访问日本嘛。啊，主要我一只啦哈，第二遍的聚会啦哈，Scott Shulman 吼，伊有迄阵甲咱做主持人，迄个甲咱做咱的主持人。吼，我甲大家报告就是讲，即届吼，阮去美国吼，咱即张身份证，阮伫遐足好用的啊！真的，美国他们有承认我们这一张身份证，因为吼，拄开始美国秘书长伊认为讲可能超参加人超18就足济啊，可能不会超过18个人，所以阮迄阵订机票啊订18张尔。后来到报名结束的时候，有30几个人参加。30几个参加，因为吼，我要去的人，一个人拢爱家己准备10万块，因为咱民政府拢无经费嘛。要去的人自己要准备10万块，10万块是机票的将近7万了哦。啊，搁底下住宿那个五星级的饭店，住宿4天嘛，一天一暝吼，一个人按5-6千块。啊，所以10万块差不多安尼就连吃饭的钱都要靠拢是家己啦。啊，当然。秘书长跟主席伊嘛请阮几下顿啊，所以吼，我们大概吃饭也不成问题啦。啊吼，我要甲大家报告就是讲，阮即届去美国的状况啦吼。因为本来是，所以阮就分做两队嘛，头一队18个人，18个人有潘信行副主席，伊带18个人，为桃园飞到东京，东京再佫飞到那个底特律。然后为底特律，再个坐飞轮机飞到雷根机场，因为美国华盛顿特区伊的迄个机场叫雷根机场。然后啊，阮第二队的，阮尾后阁去买12张的车机票，12张的机票就分第二队嘛。阮变为桃园飞到东京，东京再个飞到亚特兰大，为亚特兰大再个飞到东京机场。吼、哦、阮就大家就讲好啊，讲要伫东京机场拢卖出去，底下全部会坐了，甲大家做伙出去。啊，本人吼，因为足幸运参加第二队，所以我甲大家报告阮第二队的趣闻啦吼。当迄个九月初四，旧年的九月初四，阮就到9点外，就为桃园遮坐飞轮机，坐飞轮机飞到东京，才到12点外，然后伫遐等到超就要到4点外，阮刚很顺利的搭上了达美航空公司，然后坐飞机坐到亚特兰大，飞10几点钟哦，飞10几点钟到亚特兰大，当阮。来到亚特兰大迄个海关的大厅的时候，看者拢戆的，为什么？足济人的几啊百个呢？比咱今仔的人只要加咧3-4倍人。规个大厅拢是人，拢甜甜，我坐到一连。啊，我拢排伫，我拄去嘛排伫上后边。我排到来吼，我要阁过海关排到来，上无爱超过2点钟左右。哦，我着迄阵足烦恼的，因为我的飞轮机有 delay 的，有。慢着，阮本来按票1点外钟嘛，一个半小时，结果剩40几分，剩40多分，飞轮机就要飞啊，就要飞到那个雷根机场。啊，迄阵夫人就足紧张的讲，哎，甲阮集合起来讲，咱来开一个临时会，看要安怎吼。啊，剩40几分尔，这安尼白过来一定袂赴的。啊，若袂赴坐着即班飞轮机，
后班的飞轮机不一定有十二位呢，有可能两位、三位、两位、三位，啊，阮十二个毋着分几啊批，啊，分几啊批去到雷根机场，因隔一天着要办世纪节会，一定袂赴啊嘛，搞不好隔一天到，我着有个人隔一天才会到位，哦，啊，着惨嘛咧，我着讲想办法来看，我着这一班飞机坐上这样子啊，吼，这啊，迄阵着潘良华副主席伊着讲。欸、秘书长吼，有将迄个邀请函，我们的邀请函全部都是英文版嘛，讲欸有囥伊伫遐啦，无咱试看嘛，讲用咱的邀请函，搁机票，啊搁咱这张身份证，啊去甲美国因海关的官员接洽看看啦，甲因沟通看看，看会使予咱有啥物快速通关的方式吼，啊无咱飞机也坐不着，就惨啊那样。啊，因为夫人她伫外国待几啊年嘛吼，那外语能力比较强，讲的一讲话讲。我也讲得很好，我就想讲，欸，我拢大家拢讲话安尼，那大字的也要讲伊，那讲大没有办法沟通啊吼。讲啊，无你去讲看卖安尼啦。啊，夫人就讲，后来无去试看卖，伊就摕机票、摕邀请函、搁摕身份证去甲诶美国官员讲，他怎么沟通我是不知道，因为我也无伫边啊吼。结果十外分尔，迄个伊就甲阮握手啦，讲进来进来进来。伊吼，伊海关吼，伊讲伊要边开边啊，迄个塔门要互咱位遮过，特别开一个柜台，让我们十二个通关这样子啊。哦，足欢喜呢！咱台湾民政府第一站的外交站，甲美国拍第一只外交站，十几分就成功啊呢。吼、哦，很厉害呢！你看，你若讲民进党还是国民党，伊敢有这个能耐？不一定哦。他们的外交官搞不好也没有这个能耐，说有办法让我们十二个人。安尼十二个等通关，结果阮着十二个点点啊，行行李拖咧行去边啊，然后旁边的人一直看我们，我嘛足惊讲因会起哄，你知影？还好都没有。啊，我嘛即世人哦，第一遍哦，行迄个特别关口的啦，我咧去出国几啊遍啊，特别讲惊一个讲因为我开的一塔门，结果真正因家真正开一个门还贵，然后我嘛无甲伊问着啥物哦。阮一个人了，唔免一分钟，刚看看，伊那等下哭哭哭就过啊！啊，阮当然，阮每一个人拢一定准备这项，准备这一个证件给他看啊！因为你看哦，我们的证件外面、后面已经磨损了，已经录几啊遍啊，录足侪遍嘞。后来我们就很顺利哦，只要十外分就拢通关完毕啊！这真正想袂到的代志啊！当然，迄阵阮是团体啦，吼，团体有可能用特别关口啦。啊，但是你若个人讲去美国，我唔知会使袂使，我都毋捌试过啊。不过我有一个朋友啊吼，伊曾经有三个人，他要去南美洲，啊要经过美国转机嘛吼。啊，其中有一个吼，伊有来办身份证，啊我甲伊讲，欸，你爱查咧，你这张身份证最好用，你试看嘛。啊，伊就查，啊其中两个拢无办，结果因去美国海关的时候，三个拢互拦下来，啊问到一大堆，因为中华民国迄个身份、迄个护照是流氓政府的身。诶，护照，迄个绿色皮，你也知影，绿色皮是就流亡政府一个不正常国家所发的护照，一个国家所发的护照，不正常国家发的护照是绿色皮，啊，正常是迄个土灰色诶，即种类似这种颜色诶，所以你，咱若摕着迄个绿色诶，你也感觉你摕着绿色护照出去的时阵，足侪人，个足侪海关咧刁难，很正常的，因为我们是一个不正。中华民国是一个无正常的国家嘛，不是一个正常国家，所以伊个刁难是正常的。啊，其他阮迄三个朋友吼，都叫刁难嘛吼，都伊个问代志问一大堆嘛。啊，伊可能伊个他讲英文也可能讲英文嘛，拢袂无啥会通嘛，因为毕竟咱毋是外国人，讲嘛两三句啊尔。后来其中一个，伊就想着讲，我叫伊这张爱摕出来看，摕出来。伊敢想着讲，伊敢阁摕这张，讲伊有这张，结果。迄个人，美国海关看看尔，迄个就先过。其他两个伫遐问要半点外钟，才互伊过。啊，所以伊讲，伊甲我转来讲，欸，真正这张有效呢。后来当然真的，其他人就有来办了啦吼，就很多很多的朋友就有来办了。哎，就请他去讲，欸，这张真正有效哦。然后这张啊，袂啊，阮去日本几啊遍嘛，我去三遍嘛吼，拢十二月，咱拢去啊日本天皇住宿嘛。啊，去年听讲有一个童心啊。摕中华民国的护照，讲要去日本的银行要去甲换钱啦，唔知是美金要去换日币，还是台币变换日币，我无解问较清楚。结果吼，摕中华民国护照伊唔换伊啦，摕这张出去讲银行就换伊啊。
啊，所以这张吼，是日本甲美国目前我知影是真的很好用啊，比中华民国的护照搁较好用。吼、哦，所以我甲大家印证。啊，搁这张，阮伫美国，四五，阮拢总去六日嘛吼、哦，我们只有排六天的假去嘛。啊，加结婚记得花了两三天了，两天多了。啊，阮其他时间时程排得足紧凑的。啊，阮有去参观国务院啊、博物馆啊，还有白宫那些有参观。啊，入面吼拢爱证明嘛，身份证明嘛，身份证有晶片的证明的文件。阮大家拢摕这张去呢，都可以去参观。都要这张入柜的，用入面，入柜的用入面。啊，阮是无摕中华民国护照啦，因为我想迄张嘛应该很。到时候他又刁难你，所以我们都是用这一张。我十，我弄三十几个人吼，然后我们去，不管我去参观什么，美国的，不管参观在华盛顿 DC 参观他们的，政府机构的迄、那个，迄、那个所在吼，我们去参观的时候，我们都是用这一张，都很顺利可以用。这个怎个印证啊？所以你看我镜片录个拢有点磨损了。主要是秘书长讲叫，因为我亲身经历嘛吼。伊讲叫我爱来甲大家见证，讲这一张我们真的在美国很好用。吼，你若介脑去美国，你连一定爱早去哦。你若出去吼，若中华民国护照去找你麻烦先摕来看。哦，这是我的经验之谈啦吼。个所以甲大家报告。啊，即摆吼，大家看一寡相片啦吼。这吼就是阮伫雷根机场最后底下大家集合，然后大家一起出雷根机场的，阮底下合照吼。啊，拄开始吼，阮就暗时出去雷根机场已经八点多嘛吼，拄开始饭店哦，讲甲阮挂中华民国的迄个旗啊，哦，阮就随个抗议呢，讲唔对呢，你挂唔对，阮是台湾民政府，跟那个完全不一样，他就马上改哦，改，你看伊就改，咱的旗啊甲中华民国旗拢甲挂起，你看，这两个，哦，阮就搁抗议讲，我们跟中华民国完全没关系哦，你挂唔对，你一定爱随个卸掉，伊你话这拢足透早，咱咧同心吼，有一个师傅啊，我唔敢困啊，讲屁股我唔敢困，半暝四五点就拢伊走去白宫，啊无就走去国务院，因为阮拢离遐足近的嘛，大概用跑的二十几分钟会到，我透早拢逐日去走，结果伊看到，所以讲，然后阮就随个建议，马上改，他们马上改，你看，这是咱的机嘛吼。这华盛顿 DC 特区的旗嘛，这饭店的旗啊，这美国的旗，你看他马上就改。美国，咱个三十几个住的饭店，伊都拢挂咱的旗，然后我们跟他要求，他马上就改。啊吼，但是吼，我去日本哦，日本人足无胆的，去三遍，一届拢百几个啊，百五个人住因的巨蛋饭店，同一间饭店。第一遍去，伊。旗啊吼，甲我踩伫门口，啊，我若了翕相翕了，伊就甲阮收起来。我讲，你哪会用甲阮收起来？伊讲，每个团体来都这样子啊，伊都唔敢甲阮挂。我讲，无你爱甲阮升旗升上去。伊讲，因无去升旗诶，找无旗座。伊讲，因无旗座去升旗。拄开始我嘛找无呢吼。尾后透早我就讲，我唔爱信，那我有饭店遮大间，无去甲升旗诶。我就去找，叫我找着，你知道？我讲有啊，你哪有四支旗杆底下为什么不升旗？伊讲无啦，因无去升旗诶。我讲好哦，你即马唔敢甲阮升旗哦，你所有旗都袂使升哦。你若升去，我就要求你一定要升我们的旗。结果我若去遐待四天哦，因含伊家己日本旗、佮因饭店旗都唔敢挂，所以日本人足无胆，可能哦，第二世界大战哦，战败，然后那一种战败的迄种惊吼，惊到即马惊共产党，惊到你看，我们台湾民政府。一百五十几个人呢，比因这饭店，阮去，这饭店我三十几个去，伊就挂咱旗，啊，结果迄百几个我唔敢甲咱挂。今年如果去的时候，我嘛阁继续会改迄落，会去改争取啦。哦，啊，这就是，大多迄个就是阮大迄文化饭店的大厅啦吼。啊，这就是第二天，阮行程做满的嘛吼，第二天阮就办酒会啊嘛，这就是四季饭店迄间饭店，伊迄间饭店是百年的历史啦，所以它不是很豪华。不过因为迄是一个指标啦，美国因华盛顿 DC 特区因要重要的迄个发表的迄个新闻记者会，拢伫利用这间饭店嘛。啊，所以伊要求美国那个政府官面就讲，咱爱踮遮办甲有迄个好像格局跟他们完全一样安尼啦吼。啊，所以我们就一定是尊重他们，那就伫遐办。你看，透早伊就甲咱挂旗啊。
隔一天早透早，因的工作人员就将咱旗子挂上去，啊，咱就吼有童星很早很早就跑去了，所以吼就都有摄到因去挂旗的状况吼，哦，啊，这就是咱署长伊又看到，伊嘛足早去的，伊就底下足欢喜，指着说，啊，童星就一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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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来啊吼，哦，然后就在上面拍照，哦啊，因为你看我这个上拍这个，迄天伊无穿啥上拍，结果迄天。洛杉矶的迄个时报，既然拢报伊尔呢，哦啊，结果阮就伫遐迄个翕相的时阵，啊游客吼，看阮伫遐足欢喜的，结果就跟我们一起拍照。啊，这一位先生哦，这位就是咱的主席，咱的曾根宪昭主席，伊吼伊伫台湾去读医学院，了伊去日本读医学博士。后来他就留在日本行医，就无回台湾行，无回来台湾吼营业。啊，伊自己不能听讲有两间病院，他是日本脑科的权威哦。哦，咱的曾医师，哦，伊做用心的呢。咱那边政府吼，若欠钱的时阵，伊第一个出钱，然后伊出上。咱这届酒会开200,000的美金呢，很贵哦。那个酒会那个场所，不是足豪华，但是足贵的，迄个一个指标作用无法懂。啊，伊一个人就出100,000美金的。啊，咱民政府吼，秘书长伊都爱家己去欠，搁想办法去欠100,000，伊都甲咱出一半的钱啊。吼，我们算很感谢他。那无这个主席吼，咱民政府吼一定经营一定足困难的。哦，然后我们这都是四季酒店啦，吼，阮足早就去啊，去四季酒店遐，然后迄个门口遐，好，阮就去拜访主席。主席迄天住伫四季酒店。好，哦，这是我们那天晚会的迄，那个，那天晚会的迄个厅了哈。哦，啊，这要给大家看，这我这张看无，另外一张有，这写个足清楚，你看，台湾 Cyber Government 华盛顿 Live 华盛顿现场，6点到9点半。哦，因为哈，咱的贵宾啊来，伊有足侪会议厅嘛哈，啊，伊唔知啊嘛，所以伊一只伊有甲来，伊有甲贵宾讲吼，咱是对一个厅。一看就知道，他就知道来咱这个厅内面。啊，因为咱在台湾，咱拢无准备节目嘛，去到遐临时惊会冷场，会冷场，所以我们临时吼，咱这多才多艺吼，咱高沙组的朋友，因伫遐临时为网络掠资料，伫遐学唱歌，赶快练习唱歌，到时候哪冷场，马上就赶快表演节目吼，临时插节目下去。哦，含主席就伫遐，大家伫遐练唱。他们都是唱英文歌，好厉害！啊，饭店的迄个员工吼，从咱机啊拢学到足整齐的。吼啊，伊拢伫遐吼开会，真是啊！这一位先生就是美国即个咱酒店的总策划，美方的总策划人员吼，伊足早就去啊，伊就甲咱讲啊，等下咱的行程要安怎行？吼，这是咱的秘书长夫人，吼，就是咱的林子安女士啊，即个吼，阮。已经足顺利，行特别关口，就是伊去沟通，伊去甲美国官员沟通的。即在那副议长，伊甲遐饭店的员工做伙布置咱的场地吼，阮足早起，我两点外就过啊。哦，大家拢伫遐练唱，因为阮惊讲等一下节目会有冷场啊。阮因为吼，你也看这個，你就知哦。第一遍美国甲阮美方甲阮讲啊，讲真奇怪，你台湾人。拢无要跟阮互动呢。美国70几个人，咱迄阵听讲到12个啊，几个人参加尔，因为第一遍人少嘛，啊，佫起拢爱10几万呢，拢爱家出挑包掏腰包，有办法拿10几万出来也不简单啦，啊，所以去的人无济。伊讲哦，恁台湾人家己一堆啦，因70几个人一堆啦，拢无要跟因互动啦，然后大家很含蓄嘛，因为咱毋捌参加迄个国际酒会，到底是安怎办？啊，佫足济去迄阵拢乌目送，你看就知，拢一寡。年纪比较大一点的，年轻的没几个啊，所以可能他们要讲英语，可能也没办法讲啊，所以就拢，啊你哪足奇怪，拢家己一堆，啊拢无要跟阮讲话，拢都不跟我们接洽，到了咱第二遍就袂使安尼啊吼，哦，阮要去进前，阮就大家一安排讲，等下啥物人来，你要招待谁招待谁，就有安排每个人安排工作，然后你看一下，阮足早去啊，阮去到遐，因为迄计程车足贵的。然后我们尽量可以用走，都是用走的呢。哦，可以用走的就尽量用走。我的一坐上计程车都要台币500-600块，哦，台币哦，所以很贵。所以我们其实我们去那边运动量都很够。
吼、哦、啊就，这就即个开始啊嘛吼、哦，啊，这是咱妇女会那个我们的总会长，伊即个嘛有甲咱去吼，哦啊，时间到嘛吼、哦，六点外到啊，哦，咱的正根主席啊，这都是高沙组的雅虎主席夫人嘛吼、哦，林子安女士，哦，秘书长夫人，啊，这就是咱的潘信行副主席、季教授，啊，这就是咱。那个高雄州那个沙凯州长，哦，那底下排队底下欢迎我们的贵宾，贵宾的一个一个来啊哈，咱酒会哦，迄天办到足成功的盛况，我第一届参加这种的哈，本来拢是伫电视看到讲迄个什么欧美宫廷的、那個，结果我就发现不错，办得很好。其实我们也可以来学，咱台湾啊干嘛要学？因为那啊以后也会有常有这种。国际贵宾来咱家参加我们的那个一些开会啊，或者什么的。伊阵若来开会，咱嘛是拢来请伊国宴啊，是晚宴嘛吼。这其实以后这是我们要学的那个很重要的一个课程课门一门课啦。哦啊，贵宾都一直一个一个来了吼。哎呀，其实吼，你唔好看伊无穿，他是他们。最尊贵的那制服是这样的，他们那个主那伊咧做的迄、那个，这是因上尊因的正式的服装嘞。哦，他们如果有什么大的那个什么什么活动的时候，因这是上正式的服装哎，那是王子的服装啊，王子，阮叫王子，阮去跟伊讲嘛，讲这是阮高山的王子。哦啊，这位女士，这女士哈，伊是伫国务院上班，然后她跟她先生很早就来了，啊，因为我有介她去到哈。我有甲伊讲一寡话，我甲伊问，我甲知伊伫国务院上班，哦，然后陆陆续续有他们一直有人来了哈、哦。我要互你看啊，即、這个啦，这一个 Scott Shuman 就是咱的主持人，伊是2013年访问美国，因为奥巴马迄阵选总统迄阵，伊有访问他迄个主持人，伊嘛足早的来啊。他看到说那一个没穿衣服、哦啊、这位先生会说会说华语、哦、他说有来我们台 他有来台湾留学几年，所以他会讲华语，我所以他在那边也蛮风动，我大家都跟他说华语，遇到一个会讲华语的我也很欢喜，因为我本身外语也没什么会说，所以他会讲我们就很高兴啊。这两位哈就是咱请邀请底下甲咱过滤咱的顾客哈，咱的迄个贵宾，咱的贵宾爱有伫咱的名单内面，佮有邀请函，我们才会请他进来。我们的王州长吼，咱是讲我俾我大家看，咱是讲大家贵宾互动都很好，每个人都有工作，都有安排，你话，咱的王州长去的跟人家交换名片哦，这是我们高那个台南州王州长，哦啊夫人也跟贵宾人他在交换名片。哦，就是大家互动的很好，哦，这是其他季教授，哦，啊，所以这届吼，这届大家做，这届甲第一遍完全拢无同啊，吼、哦，美国讲哦，恁进步遮侪三年吼、哦，改头换面遮侪吼，大家拢讲哦，尤其咱雅虎主席外语能力很强，他也有上去演讲诶，那雅不是咱的正根主席去哩尔，雅虎主席冇去哩呢，干那伊两个去哩演讲尔，这位先生吼、哦，这白头发这位先生都、就是伊伫国务院的特别。驻国务院记者，伊第一遍就会，你看有伊哦。第二次他又来拍我们，哦，所以我们很高兴看到伊做，那阵又看到朋友嘞，哦，然后哎、欸，开，好、哦，这款开始啊哈、哦，我们已经酒会开始了，哦，然后就是我们的主持人就开始，因为我这是照片嘞看袂到，你那网络那边应该有迄个他讲话的那个，啊，我们正根主席就宣读了我们这一篇文章。哦，伊去主要就是要宣读我们这篇的文章哈、哦。啊，过来，第二天哈、哦，我们的行程，第一天就做完完了，很大家很快乐。哦，到九点五，因为到九点半嘛，到九点五，因也够唔早，因讲因很 enjoy 那个气氛，讲足久唔捌有迄种气氛，啊，个阮个气氛带得很好，所以足侪人拢唔早呢，十几个人拢唔早，一直到电话人。饭店电话拢甲切花，遐个人甲依依不舍走啊！伊唔知我袂使收东西啊！我们不能收，其实什么不能收，因为那个主席也说，
只要有一个贵宾留着，我们通通不收，等他们全部走，我们才开始收拾收拾那个我们的工具这样子。所以我收过来，我十点过啊，饭店讲啊，你哪么紧走？给啊，我们的贵宾就很享受跟我们在那边聊天，舍不得走啊。啊，所以我们回到饭店嘛，拢在几点嘛？啊，过来哈，隔一天哦，我就早，就因有的人啊，可能拢袂困啊，透早七早八早就走去啊，就拢底下翕相啊。哦，啊，我们有比较晚去啦，因拢用行，足早就去啊。所以因伫咱迄个咱个办公室，伊个编号就是迄条路1250号吼，伫他们在门口拍照。啊，因为迄、那个啊，这就是内面吼，伊个会议室，我拄啊底下临时坐台，我就要来大家报告吼，讲咱要入去咱个办公室迄大楼，迄叫联邦大楼，毋是遐紧那么容易进去的哦。拄开始吼。我们哈就是夫人跟主席先去把咱的证书给收拾起，啊，因去了门弄间，就是把房间稍微把那个办公室稍微整理之后，然后他们就下来楼下，啊，我们人都陆陆续续到了嘛哈，然后第一关有一个警卫，我那将我的我拢摕这证件给他看，然后伊输入电脑 ，OK 没问题，每一个人拢拍一张这个。识别证，临时的识别证，一个白色，拢爱大咧胸口。每个人都要贴了识别证之后，各过第二个检查人员，伊阁甲伊搜身，甲伊瞧，伊惊咱，因为这栋大楼含伊拉克平民政府嘛，拢有伫遐，足侪国家，因美国个军事占领人个所在，伊会伫迄个煞叫一个重要的人，伫这栋大楼设一个平民政府，像伊拉克平民政府。的办公室也有在这里，他也怕有一些激进分子会混进来，所以我们都他会搜身嘛，会给甲咱敲咱的胸口嘛。哦，啊，第二关拢无问题，伊到予咱过去坐电梯嘛。啊，咱去的时候，因为一栋大，因为每一层楼都有一个会议室，啊，办公室拢做细间的啦，咱无法度伫办公室开会，咱就一个会议室底下临时座谈。哦啊，这就是大概伫会议室临时座谈的情形。啊，我等下，这就是政治道阿公。政治道阿公出来，尤先生来听秘书长演讲，然后尤先生伊讲这个所在予咱用，吼、哦、啊，尤政治道阿公伊嘛足甘心的，拄开始吼、哦，秘书长四个去演讲的时阵，唔知啥人出来，我这嘛唔知伊啥人出来，我有时间甲问，有出来去听秘书长演讲，听了伊足认同。伊是一个高中老师哦，伊讲伊欠200几万的赛车。啊！伊看秘书长四个去演讲拢无钱，拢安尼是就是要跟人家凑钱，就大概爱捐钱啊，到我都无个办下一场。伊不要讲阿伯，伊做伊账房啊，伊讲伊吼有一寡有一点积蓄可以支援他，做伊账房该记小。秘书长是伊个账是负账，拢负债，所以伊账房其实拢是他自己要掏腰包，伊也无秘书长也要用着钱无钱，拢伊家己爱去坑钱，所以。可能他的私房钱都快花光了吧，已经好几年了。啊，伊吼，伊足欢喜，伊讲吼，伊90岁啊呢，伊足欢喜的。伊讲，伊遮济回购，我都教阮遮的人，伊拢讲阮少年仔囡仔，讲可以跟你们这些年轻人来美国参与这一种盛事，伊讲伊足欢喜的。其实是讲阮足欢喜，讲伊带阮去啊。如果没有他支援秘书长的话，可能秘书长也没办法走这么快啊。哦，后壁一定要有一个。金源的资源嘛，吼，哦啊，所以大家拢吼，讲做义气的啦，有义气啦，完全拢无讲拍死无走安尼嘛。啊，这就是咱的办公室，我要予大家看一下，讲咱真正伫美国家设一个这个美国联邦大楼设一个办事处哦，而且一个国家是干那一个尔，一间尔，因一个代表尔，无可能有两个三个哦。吼，你看一下。这个看哈无吼，台湾平民政府美利坚驻美利坚合众国代表处，这个都哈有啊，你晓得是袂？台湾平民政府驻美利坚合众国代表处，这个扛棒挂伫遮，这房间是无大间啦，小间啊尔，但是这一间吼，一个月拢爱10万块的租金呢，都很贵呢，因为他那里好几个守卫，啊，够有清洁人员，那伊无敢清洁内面，但是外口有会议室什么那些都是要钱的。哦，啊，阮去好不容易坐十几点的飞机，十几个小时的飞机嘛，吼，阮大家拢伫遐拍照，
欢喜个，大家拢做欢喜，拢底下拍照。哦，大家，好、哦，大家看者，这都是办公室的迄落。后来吼、哦，主席就讲，将旗仔摕出，讲大家签名，底下做纪念。啊，这旗仔都伫咱的圆桌会议室后壁遐，大家底下会看到，阮三十几个拢底下签名。吼、哦，啊，这就是咱办公室的外口。即马大家都知影，我们联邦大楼，我们在这一栋联邦大楼有一个台湾平民政府的办事处。吼、哦，啊，这就是对面翕出来，这间的联邦大楼这个状况。啊！大家伫遐合照，啊！就要甲大家讲，啊是安怎？伊那无爱叫民进党，无爱叫国民党去遐设办公室，伫遐设一个平民政府代表处，是啊，要吼林志兴这个团体，因为阮告美国嘛，然后我们去告美国，他知道头一个哦，美国伊讲讲，我要甲恁骗一百年，因为咱当年拢改要军费，中华民国诶，这个伊讲这个执政当局嘛，吼，管理当局，中华民国这管理当局，每一年拢甲美国买军费，买几百亿的军费。哇，你看，他本来应该无条件爱保护国防，应该美国以美国本来就爱无条件保护咱台湾啊，这是以美国的宪法，因为咱是伊军事占领地，海外等于伊海外未合并的领土，伊本来就有义务，美国国防部本来就有义务要保护台湾四周的国防的迄落，伊本来就伊的义务。但是，中华民国伊嘛知影，你看，像那连战，伊当初阿扁选掉的时候，伊讲阿扁是窃国，阿扁窃国，为什么？其实他们国民党高层都知道，他们只是帮美国管理台湾而已，真正在管台湾是美国军事政府。其实美国军事政府从来毋捌离开过台湾啊，大家应该拢知影吼。美国军事政府只是无现身尔，伊伫迄个像讲你看乐山基地啦，啊，足侪迄个基地，咱军事基地，拢有美军伫遐，只是讲他没有说很活跃，伊出来拢无穿军服啊。伫内面有可能穿军服，但是只要离开军事基地，伊就无穿军服。实际上，美国军人从来没有离开过台湾，只是中华民国无爱甲咱讲，啊，美国伊嘛无爱甲咱讲，因为咱拢甲买那个中华民国拢甲买军费嘛，买军那个军事设备，你看，外口分机一台阵也买一块，甲美国买拢爱买五块十块，是安怎？哦，台湾迄个中华民国汉人讲吗？迄就是去付租金啦。啊，美国伊无爱甲咱讲，无爱甲咱台湾人讲，啊，中华民国嘛无爱甲咱讲啦，咱拢戆戆啊伫遐做戆啊做啦。啊，所以吼，你看，几十年来，六十几年来，伊当然嘛无爱予咱知，讲要甲咱骗一百年啦，要叫咱甲买军火买一百年，你看咯，讲起来足恶一个。哎，若毋是讲秘书长林志兴博士，伊是读国际战争法，啊，因为伊去予共产党给破坏，甲讲财产拢予没收了，甲好不容易逃一条命，用收水收倒来金门，真正，伊本来叫一个，可能你看伊历史，恁应该有听过他的历史嘛，吼？没有，没有听过那历史有几个啊？还有那么多人，我简单讲吼，我请很简单的讲啊，有机会吼，恁伫网络高去看。伊本来伫台湾设补习班嘛，赚足侪钱的，伊将补习班拢卖掉，然后好像卖了6亿还几亿啊？去中国四川遐设那个学校，伊底下做教育事业嘛。啊，伊那像有三间校，为幼稚园一直到高中哦，吼，它是一系列的。啊，伊做甲足好个哦，伊既然伫短短时间内面，伊培养几啊十个北京大学的学生。后来美国中华人民共和国迄边较惊着讲，哎呦，啊林志兴这個人是何方神圣？那遐厉害，因吼伫中国内面吼，伊只要一个县，那我都出一个北京大学足牛啊！呢，既然伊个校有法度培养几十几个北京大学学生，伊惊着，伊讲这个人一定要斗垮他。后来想，本来伫因遐做教育事业时拢没纳税金的啊，哦，就伊讲伊欠税安怎安怎，尾啊个用到变到伊个所有财产拢互伊没收，搁互伊来关呢。伊讲哦，因迄个家狱内面讲，因迄个监狱第一个关的朴素就是伊啦，伊第一个去中国共产党个家狱
这博士可以用关的是只有他了哦，连监狱的人都很那个很善待他，没有错啊。后来有足侪人想把他给救出来嘛，救出来佫给扔监哦。两个人跟着他24小时，讲跟着他啦，拢给对调，含去变数给对调。好不容易他想尽了办法，算给支开那两个，伊甲水走，为四川。讲什么坐公车啦，坐计程车呢？一日走，伊拢无去坐公共设施，伊拢无去坐什么无人机啦。伊唔敢坐无人机，讲坐无人机随去往底下去。伊就安尼，袂输安尼，小好不容易从那边逃了一个多月，逃到那个福建省。到福建省的时候，去找着一个船老大，改用船改载，讲叫伊甲载到金门。结果船老大伫台湾海峡中线，就甲伊讲吼，讲伊无法度个过啊，伊个过会去哦，海巡署甲拍嘛吼。结果伊就甲踢落水底啊，甲踢落，你知影？甲踢落迄个台湾海峡，我叫伊家受罪过啊。哎，我甲再讲，以后甲再一样受罪呢。啊，可能也有给他一个木板或浮板啊，他也是靠的那个木板。他真的从台湾海峡中间游泳游到那个小金门呢。结果游到小金门，讲去收到迄个地雷区啦，搁去打着地雷区，然后搁去弄六个门呀。因为我是毋捌去过，我毋知啊。伊讲吼，含脚要救起来就救袂起来，结果安尼行一步、两步、三步尔，然后到第三步，伊就规个脚拢无得救起来。伊讲惨啊，即马那涨潮的时阵一定淹死的。后来，吼、哦，这讲起来足长个，搁10点半尔了。后来他就想办法，伊讲伊的手机号甲再要过会通，伊刚敲电话还小弟，替台湾的弟弟啊吼，因弟弟刚想办法，紧叫金门那边的人去联络金门的警察。然后警察半夜哦，伊讲伊海边啊，你知影拢无电话，暗暝懵，警察去讲看，拢无看到人。后来伊就迄阵，伊讲吼，伊即世人吼，像伊遮尔巧的人，都去互共产党挨捕到拢破产，留尾一条命可怜嘛，搞不好就要死在海滩上了。伊迄阵就纠结挡住，伊讲吼，我即世人吼，只要可以活着回台湾，我下半辈子一定要为台湾人做一辈子的义工啊。伊要替台湾人想办法，伊讲台湾人无人比他巧啊！伊讲台湾人够有人想我遮巧，我遮巧，我都对共产党都无法度啊！台湾人若叫共产党统伊的时阵，台湾人会很凄惨、很可怜啊！后来伊救迄个党抓了，突然他说他的头上就有一些灯光，我想啦，可能是萤火虫一款啊，可能有灯光闪一闪、闪一闪，结果迄个警察吼。遐人要找伊找无嘛，我看暗暝摸拢看无人，结果向看遐有光啊吼，一两点仔光到伊底下甲画，画讲，遐是毋是有人安尼啦？伊有听着，我向听着讲有人去遐画伊的名，哦，伊甲画伊讲，然后就这样就人家就把他背回来，就伊都无去互追，因没有被海水涨潮淹死，后来就很做幸运的就很安全回来了，回到台湾了，啊，所以伊就。等到台湾了，伊就想办法吼，去叫人家安排他见到那个李登辉总统，前总统。啊，李登辉总统就介绍伊甲何瑞元熟识，啊，因两个就讲关伫房间，拢六个月拢无出门哦。读，伊迄落就是李登辉总统啦。伊讲你读国际战争法，敢必须要用甲伊讲啦。讲啊，你读战争法的博士啦吼，啊，你无将台湾的问题放伫国际化是战争法去试看研究讲啊，该。啊，介台湾是爱安怎行？甲对，因为你看美国拢伊甲咱讲，咱毋是一个正常的国家，我们没有主权，什么什么，伊是毋是迄阵，甲咱讲讲你台湾毋是啥毋是啥，讲甲一大堆，但是从来不告诉你台湾真正的地位是什么。啊，我们也无从问起。然后他就叫秘书长林志森博士，伊迄阵叫伊去研究看卖，结果伊读半年哦，伊讲去，当然伊拢读原版的书啦，原文的哦，吼，伊讲伊读的册比我较悬啦。所以新台湾那本书哈，是他用尽了很多心血写出来的哦，读的比我这个人还高的那个原文书哦，讲伫关伫房间关六个月拢无出门，含食饭吼，拢是迄阵有足侪好朋友哈，支持他甲伊熟识的朋友，拢摕饭去食，逐工拢拿饭给他，就是拿摕饭，就是负责他的三餐安尼啊。啊，伊关伫房间读六个月册，伊甲发现着台湾真正地位是。美国的军事占领地，读遐侪册，才发现到台湾真正的地位，所以伊就很讶异啊，讲啊，咱台湾是美国的土地，台湾人拢唔知道，美国嘛拢无敢讲啊，
不怪美国伊讲咱台湾人无主权，我们不是一个主权独，我们那边独立不是一个主权国家，咱讲到一大堆，啊，老敢唔敢讲咱是伊的土地，足可恶的吼，真的很可恶。后来他发现这个理论之后，伊就开始四界演讲，然后就讲咱来甲告，用美国的法律告他们美国总统，他没有，他总统没有执行他美国宪法赋予他应该做的事情啊，就是爱保护台湾啊，跟台湾人讲我们真正的地位是什么？哇！美国黑人啊，惊着讲啊，你台湾人精神啊，你们真的已经知道了吗？伊甲咱讲要甲咱骗一百年啦，讲啊，想袂到六十几年就精神啊，那是因为上天赐咱一个，我是共产党抛弃他啦，不爱伊，然后上天就把他赐给我们所有的台湾人一个很幸运的一个宝啦。我是觉得他是我们台湾的一个宝啊。说啊，伊嘛真正都拍拼啊，这几年来，这三四年来。那边训练在干做干部训练，我们很辛苦。甚至咱甚至有好几次哦，都只有五六个学员来上课。你敢知？我起来办到这烂来，想不爱办啦。我讲，我迄阵个秘书讲啊，停一下好不好？五个是要办啥啦？是要哪办啦？五六个是要办啥？卖办啊啦！一个月办一届，伊无啊，伊坚持一定。迄阵是两礼拜一届，伊坚持一定爱办，然后。伊无办这个活动，无办这个上课时，其他时间就是四界去演讲，一直排演讲，就是一直叫人家来上课。你看他毅力很坚强，我都会偷懒说不想过来。他每一期都在这里，六十几期嘞，从来没有缺席过了，只有他嘞。我们其他的人都开始有陪呀，一直在给有陪安尼两工三工，尾后就咱俩拢来一工诶。跟他一坚持弄一只三缸，所以我们真的很幸运有他哈陪我们，教我们走这一条路了哈。啊过来哈，我这哈这有我这一间工作这边，你们可以上网去看一下哈。啊，我讲更重要的那个，你帮我放我准备第二段那个。哎对，因为哈。我现在给大家简单，因为我觉得这是很重要，这段很重要，所以我一定要讲。刚才这些我已经讲了十几次了，你们那有兴趣上网去看，因为下半段我已经讲很多了，最重要就是要给大家见证说这段新闻情的好用的所在，我已经给大家见证过，然后我现在跟各位报告我一个新的，就是说我们台湾人生活在政治炼狱的证据。第一项，伊讲吼，中华民国违反，就是蒋介石集团吼违反战争法吼，将本土台湾人集体归为叫中华民国国民。我等一下有时间跟大家解释吼里面的内容。过来又十条，咱台湾人足悲哀吼，咱台湾人足可怜，拢唔知影。过来无任何法律的根据，将台湾强行纳入中华民国，甲伊的体制。过来。蒋氏集团啊，霸占并吞日本伫台湾的财产。当时呢，伊大量没收本土台湾人的财产。我想吼，咱也知影，咱足侪迄个阳明山遐，啊，搁迄个什么树林，因的讲啊，都树林关底遐足侪本来是私人的土地哦、喔。但是因为蒋就介石伊为着要做伊的省馆，啊，是要做阳明山的一个因迄个什么开会，迄、那个国民党开会场所，结果拢用足低价钱甲买。甚至一平讲几块银仔尔，佮讲土地拢共霸占去，咱无爱嘛无法度，就要共掠来乖掠来抬，对无？结果被他霸占了，这是几十甲的土地，所以他没收我们很多台湾人的财产了，所以大家嘛做唔甘愿的吼。过来，中国国民党的公务人员的体制，将全台湾人教育的资源完全拢垄断掉了吼，强烈排斥本土台湾人的参与了吼。过来。将全台湾教育的资源完全拢共垄断掉了，有台湾十大的悲剧啦。过来，长期台湾社会制度的扭曲啦吼。外来中国宪法既然能够伫台湾运用，对哇？那个中华民国那一部宪法，他的宪法的土地既然没有台湾呢，伊宪法是伫中国遐迄、那个金鸡堡迄只尔呢。根本无台湾这块土地，但是既然伫伊的宪法，既然在台湾用到遮好势，啊，台湾人拢唔知影。你话要考公务员，拢爱考宪法，那关我们什么事啊？
那根本就没有包括台湾，我们是台湾人，干嘛去读他们中华民国的宪法？好奇怪啊！然后既然每个人都读得非常熟，才有办法考上高考或普考，包括本人啊。中国人替本土台湾人设一个米粉阵，就是啥选举啦。台湾人拢行袂出迄个米粉阵，迄个选举，你像民进党、台联党同款吼，过来，互真理甲法律完全拢互忽视了，互疏忽去啊吼，真理甲法律完全拢被疏忽去啊。本土台湾人长期陷入了斯德哥尔摩症候群。好，我大家报告吼。就是2009年四月七七吼，美国法院有一个判决，我头头有甲你讲嘛吼。咱四月七七迄时阵吼，是四月几号？全球代表大会，四月几号？咱举办全球代表大会嘛。啊，伊个四月伊法院最高法院的判决，伊讲吼，本土台湾人无国籍，本土台湾无国际社会承认的政府，人民至今生活伫政治炼狱当中。所以咱的林志升博士伊讲吼。他要证明他生活在政治领域当中，所以伊绝对无要用中华民国的护照出国，必须要美国伊发给伊一个旅行证件，伊才有可能出国，他才要出国。所以目前他都不敢出去，甚至有一届啊，中华民国就甲伊讲吼，伊无限制林志升袂使出国，既然讲互伊公文啊，互秘书长公文讲叫伊已经出国了，伊当然嘛无爱出去，伊也出国去，伊就免回来啊。就不可能回来台湾了嘛，所以一定要有拿到那个美国给他的旅行证件，他才有可能出国。过来，就是讲中国国民党在台湾实行流氓中华民国的体制，而且假造历史的哈。你看二二八事件，伊屠杀本土台湾人，用白色恐怖主义，和本土台湾人，甲今麦还够足惊赢的哈。这个图哈，就是讲一家己一个二二八纪念碑啦哈。我给大家报告，就是讲吼，伊违反建设法，将本土台湾人集体归划到中华民国的国籍吼。伊根据国际法啦吼，占领地伊是袂使改变占领地居民的国籍哦。蒋介石集团哦，伊面对英国、美国佮法国的质疑的时阵吼，伊迄阵有质疑讲，哎，你哪会用将所有台湾人，共全部规划为中华民国国籍？伊伫1946年12月1号。那么，和台湾人两年的选择期，选因为叫国际化，你要占领人的土地，要共改人的国籍，你要让这百姓有两年的选择，选择期讲你要留咧做中华民国的人，还是讲要离开，要去做日本人，还是做其他国家的人，伊拢无，他集体就在1946年12月1号，全部把所有咱迄阵咱的阿公阿嬷迄阵是200万人，全部规划为中华民国国籍。伊讲吼，伊迄即阵中国官员伊讲吼，讲是1946年12月，伊要将台湾人集体归为做中华民国国籍，伊的测试吼，伊是为着要方便暂时的管理啊。啊，请问吼，国际法敢有温准安尼做？绝对是无可能的嘛吼。啊，隔无几年了吼，1949年12月，就是讲本来伊甲咱迄阵蒋介石也袂来嘛，伊还佫。要搁伫中国嘛？迄阵，迄个中华人民共和国伊也未成立嘛，他还在那边，还在那边苟延残存嘛。一直到1949年12月时，蒋介石伊甲正式流亡来到咧伊个占领地台湾。他是1949年12月甲来，啊，咱伊是1946年哦，迄阵伊也未来的时，1946年就全部规划为中华民国国籍，甲咱台湾人全部规划为中华民国国籍了。啊，迄、那个。而且在1949年12月迄阵吼，国民党来蒋介石伊流亡来到台湾的时阵，伊迄阵中国国民党就开始甲台湾人征兵啊。诶，照讲吼，伊流亡政府来台湾，伊是袂使甲当地人征兵哦。你想啦吼，美国军事占领伊拉克，美国有对伊拉克人民征兵去做美国军吗？没有嘛吼。大家都清楚呀，这个逻辑绝对不会错。但是蒋介石集团一起军事占领台湾哦，一起分配占领嘛哈。第二次世界大战，麦克阿瑟有分配足济，几个将军去，因为日本占领太多的土地了嘛，占领菲律宾、印尼、越南、台湾，个奉天嘛，东北三省，个台湾片哦，等等吼，琉球啥安尼嘛，啊迄、那个。蒋介石集团，蒋介石伊就分配着偏哦台湾，佮兼越南，
当初嘛是蒋介石分配占领区嘛，然后麦克阿瑟美国是分配到迄个菲律宾兼琉球嘛，然后迄、那个还有韩国主导嘛，北方四岛是那个苏俄嘛，苏联占去，分配到嘛。啊，蒋介石集团伊照讲伊是分配越南、台湾片哦，伊来军事占领台湾，伊啊即马用伊拉克的模式，伊是毋是袂使对台湾人征兵？这是足清楚的代志哦，大家都可以很清楚，因为当初台湾叫做日本人哦。在1945年、1945年的时候，那个苏妹，那个诏书，那个哦，这讲起足长的吼，得变下。在1895年，第二那个甲午战争，甲午战争的时候签的《马关条约》嘛，啊，那个大日本、大清朝将那个台湾片哦，挂好大日本天皇嘛，大日本帝国天皇。然后伊就日本天皇开始管理台湾了嘛。1937年，伊就皇民化嘛，以皇民化开始啊。然后一直到第二次世界大战，吼，伊就开始经营台湾嘛。迄阵皇民化，咱就知嘛吼，有啥物国语家庭，就是讲恁规家伙人讲日本话，就变国语家庭嘛。然后伫1945年4月7日的时阵，迄阵第二次世界大战啊，的末期啊，日本天皇伊发表一个诏书，这个诏书。这本来吼是纸面上尔啦，美国吼秘书长，因为美国有提供足侪资料吼秘书长啦，啊，所以秘书长伊是纸面上看到这张纸尔，啊，阮吼第一届志工吼想办法去将这张纸变成实体的东西，阮吼开3-4万块去用刻钢板，刻先迄个什么，先刻那个板，然后之后再去叫人家印刷，这个就是他的证据，大家可以看一下。伊个日本天皇伊正式将台湾纳入他们日本南部国土的延伸，就是迄个诏书内面，伊讲为1945年4月7日一开始，台湾人会用派3个参议员、5个众议员参加因日本的政治的活动，就是正式台湾变成他们日本的国土，本来是殖民地，正式变成国土，就是这个诏书为证。迄嘛是美方提供给我们的，我们才知道原来咱是美，咱是日本的。咱是日本天皇，毋是日本政啊，毋是即卖日本政府啊，是日本天皇的土地。咱甲知影，就是那个诏书给我们，我们才将来咱都毋知影这项代志嘛。好啦，这就迄个啦吼。啊，即卖我正是要来大家讲吼，就讲照讲以国际法吼，伊爱予台湾人2年选择，迄阵咱叫做日本台湾人、日本台湾人嘛，伊爱予咱日本台湾人。2年选择讲你要留在台湾是要回日本，但是无哦，1946年全部把你规划成中华民国国籍，就是伫遐这个所在吼。啊，甚至对咱台湾人征兵，这是唔对的啊！你看，美国去军事占领伊拉克，伊也无把伊拉克征兵啊。啊，前了中华民国，伊来占领台湾，伊会使把咱征兵？未使，这是这叫做，那叫什么组织？它是一个叫做那个。就像那个非法的组织，这个非法，一对咱台湾征兵是非法的，这是不对。所以咱今嘛讲没免去做兵，还有他把那个军那个，我头一个都开始讲讲，伊把那个军人的那个徽章啊什么，还有剑枪全部涂掉了，迄都是因为我去甲告啊。我讲你免台湾征兵，所以美国军事政府就要求他不能征兵了，然后他所有的那个。那个军事设施都那个伊个徽章拢爱涂掉，所以即马是因为阮家国的关系哦，吼是安尼。啊，伊讲伊要叫低辨识度，那有迄个国家的军队讲无家己的迄个标志诶，迄是因为林志森博士错，咱遮人甲国美国要求他不可以有这样做的，吼。伊日本政府是袂使安尼做的，就像美国去占领伊拉克，他不可以对伊拉克征兵的意思啊，吼。你想啦吼，准啊本土台湾人。安尼，我想，好安尼，时间到，我准备做者物件要讲，足可惜的吼。我先好知影者，我先念，这无要紧，我如果下一期我就从第二这里开始讲吼，啊你们可以网络上看。所以吼，伊讲吼2004年一只啦吼，第二页我讲先讲者，伊话伊讲违反战争法，将本土台湾人集体归为中华民国国民吼。而且根据国际法，占领袂使改变占领地居民的国籍。
在1946年12月，将本土台湾集体归为叫中华民国国民。所以，当初中华民国国民，伊对英国、法国跟美国，伊质疑讲：“哎，你哪会使安尼做？你违反战争法。”但是他们那时候中华民国官员又讲：“讲伊要集体归为的措施吼，是为着要方便管理。当然，迄是借口啦。但是咱台湾人迄阵拢无人读读这法的款，因为日本人管理台湾嘛，伊叫咱做医生就好啊，吼，无人讲叫咱去读国际化去做啥物啦，拢讲叫咱去趁钱尔。”国民党来嘛，伊讲叫咱较认真诶去读医学院去读做医生就好，大家较贤诶拢去读医学院去做医生，无人去读国际化。所以咱拢毋知影国际化真的国际化应该是怎样，无一寡贤人一寡贤读册拢毋捌，所以无人起来抗议。俺讲讲拢互规划变中华民国国籍，当然那是错的。过来你看，蒋介石集团伫1949年吼，伊来一个正式流亡走来到台湾，伊去互嘛伊个。共产党赶出来嘛吼，强啊！伊说啊，伊迄阵就开始啊，国民党就开始强迫台湾人爱去做兵。但是咱台湾人，伊讲迄暂时啊，伊是暂时措施啊。咱台湾人做兵啊，去丧失生命的时候，嘛暂时的吗？咱敢有可能搁活倒起来？无可能嘛！足侪人去金门妈做兵，翘起伫遐呢，死伫遐呢。啊，迄会用得到任何补偿吗？无呢，一说呢，你看伊那家己外省，咱讲的外省就即马中国人做兵，伊拢有迄、那个。补偿，我会加上有补偿足济。你台湾人去遐做兵，算是啥命？无啊，一丝仔钱，甲你骗一个尔啦。然后我们自己台湾人又没有办法抗议。你话中华民国国际法，伊发表伫1929年2月，就是迄阵孙文迄阵嘛，伊发表伊个国际法。但是迄阵台湾人毋是中华民国国籍哦，咱迄阵台湾人是日本台湾人哦。吼、哦，甲大家报告，吼、哦，简单讲到遮，所以。他那个是错误的，很多错误，即使咱台湾人足可怜，都唔知呀。好，谢谢。各位同心下课休困10分钟。同心一边下课吼，一边听这里报告一下，待会要坐交通工具回去的吼，坐火车、坐台汽或者是坐统联的，麻烦到叶小姐那边去做缴钱或登记的动作。